迎接端午节，花莲慈济医学中心营养科也发想创意的健康粽。食材的部分也搭配了，像猴头菇或是纽扣菇，这些也可以增加我们膳食纤维的摄取。所以，一颗素食养生粽的热量大约在300大卡左右。健康粽的米粒特别挑选抗氧化、富含花青素的黑米，并将材料用蒸的方式来调理，在一起包入粽子内，更能减低热量。其实吃素食是还蛮健康的啦，对。如果说有机会可以包素粽的话，就会包素粽来吃。但营养师也提醒，虽然健康粽的热量比较低，但一天的摄取量还是以一颗为限，且有三高的民众也尽量不要过量，以维护自己的健康。台新闻杨杰庭翁国家花莲报。